广告，广告。腾讯视频 v.qq.com 网络链接似乎出现问题，你可以刷新或使用兼容模式播放试试，使用客户端播放更稳定，立即下载错误码 xxxx。我要反馈暂停，下一集 0.1.04 分直播 ,1.04 分弹幕高清，超清 720p 高清 480p, 标清 270p, 倍速 0.5x, 1.0x, 1.25x, 1.5x, 2.0x, 倍速播放，在这里全屏到腾讯视频观看此视频，下一个即将播放，取消广告。广告中超版权被扩充至十年110亿，提奥动力前五年负50亿，50%、75%、100%。With 0025B6 Macrax 播放模式 ，Chromeos 分辨率 1920x1080， 视频框高 848x480 年250%，视频协议 https://cd/nav/d/45/05d/73a/8af/c/30/5d/d/516v/smtcdns/com 下载速度，缓冲质量，真属错误吗？版本号 3.4.37 2018年8月7日21.03分15秒播放流水 F2D4C4FC1BA4133D8C9D55B F923E70201 本地日志，点击下载，点击清除，腾讯视频观看完整版，中超版权被扩充至十年110亿，提奥动力前五年负50亿，按住画面移动小窗 xwindowdatavideorrpushvv0025b6macx img http news gtimg.com newsapp ls0481739189640400 day 视频，中超版权被扩充至十年110亿，替奥动力前五年负50亿，时长约1分4秒。腾讯体育8月14日讯，随着中超的影响力与日俱增，监控体育也在2016年引进中超版权，在英国地区进行直播。日前监控体育的解说员奥哈根 Dan O'Hagan 的解说手稿图突然在社交平台爆红，直播国奥和华夏的赛前，奥哈根准备了足足两页纸的两对资料，敬业程度得到中国球迷的一致点赞。国安 PK 残阵大连为取胜，巩固榜首，周挺领先范哥。天空体育是收费频道，对于解说员的要求极高，在天空体育混饭吃的解说员必须是行业顶尖水准。尽管中超的天空体育并非主流赛事，但对待每一场中超，天空体育的解说员都不敢怠慢。解说国安主场和华夏的比赛之前，天空体育的一名解说员奥哈根在社交平台晒出了自己的准备工作，我正在为明天的中超联赛做相关准备，如果国安能击败华夏幸福，那么他们将会登顶。同时奥哈根还预告了直播的时间，不过相比于平淡无奇的文字描述，中国球迷最感兴趣的则是奥哈根晒出的两页为解说比赛准备的手稿。尽管从密密麻麻的文字中看不出奥哈根到底为国奥和华夏这场比赛准备了哪些内容，但大致可以看出，第一页的是两队球员的信息，另外一张纸上则是记录那两支球队的相关信息以及相关技战术的内容。当然对于天空体育的解说员来说，中超也是相对陌生的联赛，除了各队的大牌外援、球员信息和球队成绩，这些基础资料肯定要提前准备。有中国球迷在奥哈根的社交平台下面留言，表示感谢你认真为中超联赛所做的准备，而奥哈根也对这位中国球迷的留言进行了回复，解说这个联赛真的很享受。此外还有一点不得不提，英国地区的博彩业极为发达，中超虽然并非当地电视台收视率的主要来源，然而还是有相当多的彩民关注。不过在科技极为发达的情况下，大多数解说员都会直接搜索资料然后打印备份，而手写信息除了略显麻烦外，主要是在手写的过程中能对整理的资料有个加深印象。不少国内的解说员也喜欢在赛前用手写
记录即将转播的比赛信息。2016赛季开始，天空体育每轮都挑选二场中超的焦点大战进行直播。不过值得一提的是，天空体育明年将失去中超的转播权。英国的新型媒体 Eleven Sports 此前已经宣布，该媒体将于2019赛季起开始在英国和爱尔兰负责中超联赛的直播。扎库米相关推荐中超海外版图在扩张 ESPN 加入转播，在美国巴西也能看直播。中超夺冠赔率，香港中诚头号热门国阿跌就恒大抢手中超。英国地区版权艺术天空体育被这家公司击败，